没有乌龙。当当，这就是标榜完全垃圾不落地的科技垃圾桶。你看，什么情形啊？没关系，我再试试啊。这是我的新发明，让你在任何时候可以调整你需要的温度。你怎么按50度啊？你怎么坏掉了？好热！我的手机也故障了。烂死啊！新发明真烂的要死，有什么东西好的呀？怎化神龙？勇敢说爱机全球大卖！这是配合勇敢说爱机另外一项最新的发明——情感侦测仪。这个勇敢说爱机真的是太棒了！谢谢你的赞美，我会继续努力的。没有折磨。是山猫特大兵来喽！我来喂你吧。一直想用味道才特别好。你不要再害怕我了，果哥，我们勇敢的爱吧，让一切都发生，我不害怕。够了，不爱，你身边有很多喜欢你的男孩子。最后一点，不要再叫我罗哥了。怎破真爱？罗哥，我不在乎天长地久，只在乎曾经拥有。一直以来，我都小心翼翼地呵护着你，与其交给其他男人，还不如我来。各位，从现在开始，我只对你一个人好。我终于找到一个愿意包容我一切的男人了。吴笑，你要是敢对皮皮，你试试看啊，知道吗？史上最强搞笑阵容，晋神天王吴宗宪，有的我都有，只是大小的问题而已。风趣大师蹦恰恰，飞踢的英文叫 drop kick， 是一种连续技能。搞笑小天王陈汉典。我的兴趣呢，除了发明之外，平常还有在健身，而且我拿过健身的冠军。那两杠黑暗什么东西啊？这个是腰身。网红天后阿喜，互联网的世界，人气就是财气。访谈天王郭子乾，我要一个打10个，因为我是叶问。犀利美魔女苗可丽，爆笑天神许孝顺，你看这一切，通通都是我的。以及天后女神赖玲恩首度搞笑登场。哇！敬请期待原创新类型《我的胡搅年代》，胡搅登场。